而台北县板桥呢，今天凌晨也发生了计程车窃盗案，有一个男的呢，三更半夜想要打破人家车窗偷里面的东西，结果呢敲了好几次都不行，最后火大了，拿出榔头才敲破，不过呢也只从车子里面偷到了2张回数票，还有14张的平安符，而且呢整个都被人家给拍下来，报警抓人，当场将他人赃俱获。透过窗户往外看，停在路边的计程车周围有名男子，行迹非常可疑，因为他的视线一直盯着同一个目标。果然就在没多久之后，他展开了行动。一声巨响之后，男子再度出现在画面上，很显然车窗并没有如预期般容易打破，但又不甘心就此放弃，只好再绕一圈，假装若无其事走回刚才那个角落，再试一次，却还是不行，连续2次都没成功。偷车贼越想越生气，这回干脆一不做二不休，直接拿起榔头朝车窗敲下去，不过这一敲让早在一旁观察的第三只眼掌握明确证据，立刻报警抓人。好，那发现哈，那个李姓的犯嫌哦，正窃取那个计程车里面的那个回数票以及平安符数张啊。那为什么要偷那个平安符？平安符，因为这个歹徒哈，可能自己做贼心虚了，可能偷了这平安符之后，可能是保自己的平安的哦，以防止这个警方的查缉的。偷钱不成，干脆拿走问奖的平安符，但这并没有为他带来好运，因为小偷不但当场被抓，双手还因为打破车窗而受伤流血，注定贼心该败。中天新闻黄建伟、许华川台北采访报道。